大家好，我是南京红山森林动物园园长沈志军，就是那个经常在动物园里被年轻人活捉的百兽之王。谢谢。1月份来的时候就没有遇到你，绕一绕吧。有句老话说得好，一个不想当物理学家的园丁，不是一个好动物园园长。小时候，我的梦想是当一名物理学家，长大以后我却学了园林专业，和花花草草打交道。2008年，我调入南京红山森林动物园，成了当时全国最年轻的动物园园长。进入动物园，我感觉身上的担子一下子重了起来，因为我要对260多个物种，大约3000多个毛孩子，以及每年500多万的游客负责。每天我都会抽空在各个场馆走一走，看看我的毛孩子们过得好不好。很多游客都说，在红山森林动物园看到园长的几率比看到动物大得多。因为在红山，动物们出不出勤得看心情，要是心情不美丽，它们有权不见你。任何生命的意义都不在于被他人观赏。在中国猫科馆内，豹猫不是你想见就能见得到的动物，它们天性胆小，我们为它设计了很多藏身之处，只有仔细观察，才有可能寻找到它们的一只耳朵或者眼睛。就连说明牌也很傲娇，我们很害羞，就是不想让你们看见。我们爱躲猫猫。在我们动物园，一切以动物福利为重，为此我们设计了许多分笼方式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让动物们的生活环境更加丰富，让它们的行为更加自然，更加自信，更加从容。比如我们园区的场馆设计就需要根据不同的物种，尽可能地模拟它们在野外栖息地环境。我们为灵长类动物提供参天大树，为湿地动物设计水塘和溪流，把它们在野外家的生活环境照搬到动物园里。我们会把食物藏到不同的地方，鼓励毛孩子们开动脑筋去寻找，不仅训练了生存技能，也保持了野性，还增加了干饭的快乐。我们也会训练动物们少吃多餐，增加食物的种类。当然，这并不只是要控制它们的体重，更是模拟动物野外进食的习惯。在红山，我们会根据生态地理分布，把属于同一个生态区但不处于食物链上下端的动物们养在一起。比如猴子们主要在树冠层活动，吃东西时经常会掉下许多漏网之鱼，这就成了地面上活动的黑凤冠雉、赤豚鼠们的加餐。我们就把它们安排在一个错层别墅里。都说家是最温暖的港湾，在红山动物园是野生动物们的诺亚方舟。他们把动物园当家，在家里拆家具、搞对象。在过去的1年里，又有一大批园二代出生，像红猩猩、长臂猿、何止猿，今年又喜添新丁。当我们看到这些濒危野生动物族群不断壮大的时候，会有一种自豪感。再濒危弱小的种群也有权在这个星球上生存下去。我们有责任让它们的基因延续下去。每一个生命都值得被尊重。除了物种保护，这里还是野生动物救助的前线基地。每年大约有1000只左右的动物被送来我们动物园，其中经过救助、恢复健康、成功放归野外的动物在300到400只。
这一个个生命构筑起了生物多样性的基石。每一只重新回到野外的动物，都会带给我们关于生命的惊喜与感动。月月是中国猫科馆里的大明星，它是一只只有3条腿的豹子，此前因为打架而受伤，感染严重，只能接受了截肢手术。我们曾经一度非常纠结，要不要让月月展出。但是搬到新的猫科馆以后，月月的表现比想象中的还要好。它的适应能力强，勇于探索，行动敏捷，身体的缺陷对它毫无影响。它就像森林里的精灵，在小溪和树影间穿梭，随性而又美丽。有网友称赞月月的风采，姐就是女王，自信放光芒，征服了无数的游客。2023年3月，我们救助了一只黑鸢，它是南京常见的一种猛禽。我们想知道它在野外的生活节律以及栖息地环境的变化，所以4月份将它放归野外时，为它装上了跟踪器，结果令人惊叹。这只黑鸢一路飞到了俄罗斯远东地区度假，又在10月份回到了南京。6个月里，它完成了一场行程超6000公里的迁徙。这不得不让人感叹生命的强大。再微小的野生动物，它也具备选择自己生存策略的权利。作为人类，我们又有什么理由不去欣赏和保护这种勇气与自由呢？旷野永远在呼唤，野生动物属于大自然。在动物园里构建动物理想家，同时支持和参与野外保护，让更多的野生动物健康地生活在野外栖息地。动物园物种保护技术和基因多样性保存，能够实现反哺野外。这是一个毛孩子们的老父亲更高层次的一个梦想。在这个星球上，每一个物种都在通过自己的努力推动物质和能量的循环，这就是伟大的地球生命共同体。人不应该高高在上的主宰万物，而应该俯下身来和其他生命友好的相处。我已经在红山动物园工作了15年，在我们这一代人手里，动物园要做的还有很多。我们的野外保护才刚刚起步，我们的动物福利永远没有天花板，我们的公众教育任重而道远。龙腾虎跃的新年已经到来，在这里，我百兽之王要送出美好的祝愿，祝大家像东北虎一样健硕威猛，像猩猩一样聪慧机灵，像狼群一样团结奋进，也要像大熊猫一样享受惬意的人生。无论怎样，都可以在天地间做大自然的孩子。